有关历史学的一些比较精彩的读物做一些介绍同时也利用这个机会呢跟大家对这个历史学感兴趣的听众讨论一下，究竟历史学在我们今天的这个生活里边它具有什么样的意义当然这是一个非常宏大的题目我也不是特别适合来做这样的这样的一个介绍或者讲座的人选因为虽然我一直是在历史学的这个领域里边从事研究工作但是这么大的一个题目，实际上既不可能在很短的时间内能够讲得很充分另外呢不同的人，实际上不同的学者对于历史学的这个哪怕是一些最基本的一些方法的认知也有很大的分歧，也有很大的不同。但是我今天仍然想利用这个机会呢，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至少从我个人来看，作为一个历史学研究的这个从业者，那么在今天的我们的这个生活中间，应该怎么去认识这样的一种学科，这样的一种领域那么它的意义究竟何在完全是从我个人的一些这个理解来跟大家分享。那么在这之前，我可能先要跟大家讲一个故事这个故事是我自己直接这个体验到的。以前我在普林斯顿大学读书任教的时候呢，我们那边有一位非常著名的艺术史的学者也许大家今天的听众也有不少会知道。就是方文教授。那么方文教授当然是在中国艺术史方面有卓越贡献的一位学者。平常呢，因为他作为这个学术界的前辈对我们这些晚辈也非常的照顾。方先生是一个美食家，所以他往往是在这个普林斯顿附近，我们大家都知道在那个地方并没有像在国内那样有那么多的中餐馆。每每有新的这个餐厅出现，他就会带着我们去聚餐当然我们自己也会去那些餐厅，然后久而久之，我们会发现，就是不光是我个人，还有一些其他的同事朋友有的是这个华裔的，有的是这个纯粹是这个美国长大的，我们都会发现虽然这些去聚餐的这个朋友、同事都对中餐有相当的熟悉，但他们都会发现，同样是去一家餐厅，我们同样选择这个从菜谱上去点菜，但是我们点出来的菜永远不如这个，总是不如这个方先生点的菜来的可口来的这个精彩，我们就会产生一个疑问：为什么我们同样的菜谱，我们做同样的选择每每不如他这个做的选择来的好那么当然我们会有时候开玩笑会问他这个然后方先生的回答非常有意思他的回答是这样的，他说你去一家餐厅，你是否能点好的菜，并不取决于你对这家餐厅的特色的了解，而是对它的限制的了解，就是什么东西是它不能做的或者做不好的。因为我们知道一家餐厅上的这个菜谱，它可能菜单上可能有各种各样的这个菜它必须要为了适应不同的这个食客的要求，它可能必须做，但是它有些它肯定是做不好的。而他的提出的一个看法，在我们看来非常有道理，就是你首先要知道它的局限，你才能了解它真正它的特点是在什么地方。我觉得他的这个当然是关于点菜，但实际上可以用在我们今天对历史学的认识，或者任何一个人文学领域的认识。就是说，你对这个学科这个领域它究竟有什么意义的了解，其实更关键的还不在于你知道它能做什么，别的学科不能做的，而是首先要有一种非常清醒的认识，就是什么是它不能做的，或者什么是它的局限。当然，这个局限不是绝对的我们随着这个学术的这个演进随着这个方法的多样性
我们会对某些原来认为不能进入的领域或者不能深入研究的课题，因为方法上的提升或者方法上的资料上的扩展视野的拓展等等我们都会有突破。但是这个基本的立场还是非常重要，就是我们首先要认识到历史学这门学科在今天它本身有哪些局限我们只有在这个认识的前提下，我们才能够知道说我们在操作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在做一个历史研究的时候，我们知道说哪些是我们没有办法去做出轻率的判断的或者我们有哪些是我们要尽可能的去避免的才能够发挥历史学本身所特有的长处。那么讲完了这个故事呢讲到这一点呢，我觉得我们首先要在这个基础上要理解我们现代的历史学它是怎么产生的它是怎么成为我们今天所熟悉的这种历史的表述方式当然对历史感兴趣的朋友你可以对历史的这个著述的这个兴趣可以从很古代的历史著作一直到今天你可以去读这个司马迁可以去读这个资治通鉴可以去读各类古代的著述，但是你也可以读我们今天对同样的这个时段做出的这个研究或者你对西方的历史感兴趣的话，你也可以读从阿拉伯作家写的他们关于这个在这个阿拉伯的这个文化文明兴起以后所出现的那一系列的历史著作，你也可以阅读古代的这个希腊的历史学著作但是你也可以同样阅读今天的历史学著作。那么在这两者之间究竟它的这个分界在什么地方，就是今天的历史学家他所从事的研究究竟跟古代的历史学家究竟有什么本质性的差别。像这类的问题都是我们在对于历史学的这个意义的理解的这个前提下是能够获得一些基本的认识的。那么非常巧合的就是北大的这个出版社呢最近出版，当然北大出版社出版过很多系列的关于历史学方面的论著的丛书有很多非常非常有价值的我想大家可能也已经对这方面有相当的熟悉。那么这两本书呢都是今年出版的，应该是一本是这个 Lynn Hunt 的这个历史学为什么重要另外一本也是我特意希望借这个机会跟大家推荐的，当然这是比较专门的一本书著作不是完全是作为纯粹的入门书，但是呢我相信对历史学有兴趣的读者应该可以这个可以通过这个仔细的阅读对这本书有比较好的认识，那就是非常著名的这个意大利的史学史的专，其实称他为史学史家是过于狭隘的一种描述应该说他是一个百科全书式的历史学的这个学者但是呢他最有特色的地方是通过对古往今来，当然主要是指西方世界，这个西方世界并不只是欧洲而它涵盖了更广泛的这个领域，包括古代的这个比如说波斯的史学包括古代的这个犹太的史学等等，它是把古代世界史学当然是偏重于这个西方的这个领域通过对这些史学以及今天到20世纪以来的这个史学史的变化以及代表人物的这种研究跟分析，来勾勒出历史学作为一门学科它的特色的变化以及它基本方法的变化。所以史学史在它那里实际上是一个了解历史学本身演变发展的这种过程的一个手段那么这个作者呢就是Arnaldo 这个Momigliano 实际上
他应该是并不只是一个历史学家啊，他实际上更我觉得更应该把他视作为一个20世纪前期非常具有代表性的一个能够融合整个西方文明的很多精华同时呢他又因为他的这个学术的经历非常漫长而使他能够跨越从这个20世纪初那一套的史学研究的方法到20世纪后期他也经历过，比如说他跟著名的这个后现代史学理论家Hayden White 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辩论他们两个人有非常不一样的对历史学的这个研究的这种途径有非常不一样的看法，但是非常精彩的一点是两个人之间互相是能够对话的也就是 Momigliano 虽然他承接了古典的传统而且他是一个百科全书式的人物，但是他并没有排斥后现代提出的这一系列问题，当然他有他自己的回答他并不赞同Hayden White 的一些基本的论点，但是他并不排斥双方进行很好的对话那么这个著作就是他一生没有写过我们今天意义上所谓的专著就没有就所谓的一个论题方方面面加以论述，他基本上他所有的著述都是以论文的形式出版的然后他出过很多种论文集，包括他的讲座这是其中的一种。然后北大出版社以前还出版过另外一种，在另外一套丛书系列里边是关于古代世界的这个史学家。然后这一本历史学研究主要的内容是关于近现代的，当然中间也有关于古代史家的这个非常精彩的论文比如说他关于这个希罗多德的一篇著作，就是希罗多德在历史学上的地位我们大家都知道希罗多德被称为是历史学之父，当然是这是指西方史学的这个背景下做出的这个判断。但是莫米利亚诺表面看来这样的课题已经是很难出新意了，但这篇文章在我个人看来是非常的精彩，就是他那几乎每一个段落都给你提供一个完全你意想不到的判断一个分析，但是你同时又觉得非常合理它最惊人的一个分析一个结论就是希罗多德成为历史之父实际上在西方是近代才出现的事情，在古代的世界里边在从古希腊开始一直到16世纪17世纪甚至更晚，希罗多德实际上是不被认为是一个真正可以说是一个怎么讲伟大的史学家，而被认为他的著作被认为是非常不可靠的。为什么？因为他采用了大量的这个所谓口头的记录，而不是书面的记录，是口头的记录。所以莫米利亚诺就分析了这个问题，就分析了为什么希罗多德在古代的希腊时代开始，虽然他的著作是广为传颂，但是他至少他不被认为是历史学的所谓真正具有代表性，也就是怎么去认识到历史学中间的所谓可靠性那么跟希罗多德相对的就是希腊著名的这个另外一个历史学家，就是修昔底德。就修昔底德本人就对希罗多德提出了强烈的批判。那么修昔底德的一个重要的观点，也就导致了西方史学后来的将近1000好几百年的发展，它的一个基本的主线，就是希罗多德认为，任何的这个研究历史，古代的历史，你都不可能就是如果你没有经历过这些事情，如果你没有体会到这个事情的对你直接的影响，那你是不可能对它做出准确的判断的。换句话说，就是修昔底德转换了希罗多德的这个立场，因为希罗多德的历史从很古老的时代一直叙述到他接近他的这个年代但是修昔底德他的这个伯罗奔尼撒的战争史完全是一个当代史，
所以从莫莫里亚诺的这个角度来看的话，也就是西方史学在很长的时间内，实际上它强调的是当代史，它并不强调对古代的研究，这跟中国的这个史学有很大的差别啊。而它在这点上呢，就是从西方的史学一直排斥修昔底德的这套，用这个口传的历史、口传的这个资料来构建它的这个历史的知识这样的一套模式但它同时也指出，修昔底德的这种把历史窄化成当代史，而且要用更可靠的你自己能够亲眼听到、看到的这种发生的事件的这种资料，实际上是把历史逐渐局限在政治史政治事件史、当代史等等。那么这个情况一直到近代才出现一个反转，也就是近代我们对史料的认知逐渐扩大对史料的这个性质、它的价值也扩大以后，我们才发现修昔底德实际上在很多地方是非常前卫的，也许他具体的这个描述不一定准确当然，莫莫里亚诺也指出，通过很多民俗学的调查，通过很多其他的这种，古代的这个考古资料的发现，我们会意想不到的是，我们会发现修昔底德的很多描述，原本认为是天方夜谭，现在看起来确实有根据的也就并不是像以往古代的这些。大的批评者那样认为，是不可靠的，所以我们就对修昔底德的看法逐渐的改变了他在现代史学中的地位，作为一个历史学的创始者的地位得到重新的恢复我讲的只是这其中的一篇文章也就是告诉大家就是像莫莫里亚诺这样的学者他的眼光是非常的可以说是。打通古今而且能够从各个角度去考虑史学的这个变化的这种脉络所以非常的细腻当然，阅读他的这部著作也需要有一定的知识储备当然，这个知识储备可以在阅读中间不断的扩充。我们今天有很多的这个网上的辅助的手段可以帮助大家。那么相比于这部著作呢那么林汉特的这个书呢，就是历史学为什么重要呢？相对就是针对普通的、一般的这个知识大众的，我们知道林汉特是一位在这个文化史研究的领域卓有成就的学者，我个人也受到过他不少的影响尤其是他对于法国大革命的研究他当然他不是唯一的采用文化史的方法去解读法国大革命中间出现的种种的这种政治的。心态包括他法国大革命出现的时候，各种各样与之有关的社会变动是从文化史的角度，也就是从这个当时人们的语言、服饰、礼仪包括政治宣传等等，去看一个革命运动一个剧烈的革命运动它是怎么产生的这个文化史就是它实际上是希望能够摆脱一定程度上能够摆脱原来完全是从这个社会结构包括像阶级关系等等，他认为其实人的这个尤其像这样的一种革命的行为，它的隐含的这种政治逻辑它的文化逻辑往往是非常复杂的并不能单纯的从某些角度出发去分析，而要从更多的层次去看，所以他在这方面非常有成就也非常有眼光那么他同时呢也非常重视历史的教育因为他本人也担任过美国历史学会的会长也非常重视这个历史教育的他的特点所以他写过好几种这个针对一般的读者的就是解释历史学在我们当今的这个社会里边，他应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或者他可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除了这本之外，还有一本他在这个书我看了一下，这个应该是2018年他的英文的原著2018年出版的。然后他2014年的时候，他还出版过一本是关于这个在全球化时代。
书写历史啊，究竟有什么有什么特点啊，有什么意义？那么在听众今天的这个听我这个介绍的朋友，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把这两本书对照来读。那么我相信他在写这第二本书的时候啊，2018年的时候啊，任何历史学家他都会受到时代的这个刺激啊，这个刺激当然并不能够从我们现代历史学的角度，它并不能决定你最后得出的你的研究的结论，但是它会隐约的这个影响到你对于课题的选择啊，你对于这个历史现象的关注啊，就什么样的现象变得很重要。那么我相信他写这本著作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就是我们现在在美国面临的一个所谓对真相的这个事实或者真相的挑战，我们大家可能都有所闻就是由于这个比较学者或者是由媒体提供的这些信息或者这些分析在我们今天这个网络或者碎片化的时代受到各种各样的挑战那么在这个背景下，我们更有必要讨论就是为什么历史学仍然是非常重要的那么这本书当然它是提到几个比较重要的方面其中特别强调的一点就是历史学应该在公共史学中扮演一个积极的角色那么这个恰恰涉及到现代历史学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难题，也就是说现代历史学的发展它对学科的要求越来越严它在方法上变得越来越细致而且它对于这个历史现象的这种判定变得越来越谨慎而且越来越多元，但是同样在历史学的表述上这一点也是现代历史学的一个重大的变化，就是它在表述上变得越来越强调采用某一种严谨的语言当然这个严谨的语言可能因人而异，但是总体来讲它对这个语言表达的这种关注远远超过了以前的这个历史学那么这样的一种语言的表述实际上是对他的这个历史作为一种知识的传播，就是历史学者他在历史学的研究中间得出某些结论，或者他怎么把这个东西传递给这个知识大众，这个中间实际上存在着一个越来越大的鸿沟这个鸿沟呢并不容易解决，关键的原因是这个历史学已经不再只是强调说我把我知道的这个知识传递给你，而是说这个传递的方式本身变得非常重要，就是我怎么去讲这个故事，或者我怎么去阐述这个历史现象，这个阐述的话语这个语言变得同样的重要，而不仅仅是告诉你我知道说历史上这个事情是怎么发生的它有什么原因1、2、3、4、5，并不只是这样，而是说这个传递的过程本身变得非常关键，而且这个传递的方式本身成为我们今天历史学衡量一个历史学者他是否他的学术训练是否严谨他的思考是否周密他对历史的就是我刚才讲的历史学的本身的局限他的界限在哪里，什么是你可以说的，什么是你没有办法说的什么东西是你可以表达的，什么东西是你不能表达的。比如说一个小说家可以在他小说里边对某一个历史的事件做种种的描述他可以说那些话，但是这些话可能在历史学的著作里边就完全不能说我记得以前这个这个当然是题外话，我记得以前这个钱钟书先生曾经开玩笑我们大家都知道美国有一位非常著名的研究中国历史的学者 Jonathan Spence 是吧，石景谦那么钱先生在访问美国的时候应该也跟他有接触有交往
那么钱谦后来开玩笑就说石景谦的这个是一个 failed 这个 novelist， 他是就意思是说，实际上他想写小说，但他并不成功，他是一个不成功的小说家因为他的石景谦的历史著作，我们大家都知道叙事性非常强，他没有不像当时他那一代的很多史学家那样把。所谓历史的这种分析的这种语言，就是完全放在他的这个历史著作里边。相反，他是用一种历史叙事的手法，去把他对历史的认识呈现出来，有点类似于像小说家写故事那样。但是我一直在考虑钱先生的这句话。当然，钱先生是，我当然不能代钱先生言啊。但是我的想法是。钱先生这句话恰恰说明了，文学创作跟历史学之间的差别，就是一个历史学家，无论你怎么样采取文学的方式，采取叙事体的方式，你都不可能，至少在今天的历史学，你都不可能，也不应该像小说家那样去创作，因为你必须照顾到，你的这个证据究竟在什么层次上。允许你说怎么样的话做什么样的说明等等所以这个就我举这个例子，主要是为了强调一点，就是现代的历史学它的一个困境在于，历史实际上在日常生活中间变得越来越重要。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很多的现在不仅是一个国家或者是一个区域。随着这个全球化的逐渐的这个展开，我们会发现说，不同的族群，他们都会发出自己的声音。每个人都希望能够让其他的这个人群能够了解他自己的历史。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们会出现越来越多的关于历史的这个版本会越来越多的，而且我们今天的社会是越来越强调一个个人的经验的社会虽然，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也有相反的一个方向，就是现代的社会随着这个，信息化的出现，也有一种趋势，就是把个人的声音淹没在这个无数的这个声音里边，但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到个人的声音，个人的经验。在另外一个层次上也变得越来越重要了。那么，在这个意义上，我们历史学家究竟怎么去平衡这两者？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难题但是历史学家要做到这个工作必须要让一般的公众了解，就是他的工作是通过什么方式来进行的，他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一个判定。会做出这样的一种描述，会讲这样的话，而不是通过另外一种方式，那么这一点我想是今天历史学之所以碰到很多困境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但是也是恰恰也证明了历史学本身需要利用他自己的这个掌握的这些知识，掌握的这些手段。来这个来表达。那么这个当然是林汉特他这个书里边首先提出的，就是一个公共知识、公共记忆的问题那么这个公共记忆的问题也包括，比如说教科书的问题。我们会发现说，在过去的大概10年、20年、10多年的时间内，教科书在全世界各个国家变成一个非常富有争议的主题。教科书成为一个历史学，跟这个其他这个不同的对历史认知的一个争夺的场所，当然，教科书的最后的出现它的最后的这个完成它的版本根据各个不同的这个政治文化的环境会有不同的结果，但这个现象本身也说明了就是实际上大家是在。大众是希望能够找到一个点，能够让他们了解过去的历史，而历史学家在这个中间往往会出现面临着一个很大的难题，就是他们要把历史的复杂的层面告诉给大众，但是同时呢，
你又不能够简单的告诉他们，就是历史学的本身的那个多元性啊，是很难让人这个有所怎么讲，就是可能会造成一种让人无所适从的这么一种这么一种境况那么接下来我想我简单讲一下，就是我刚才讲了这么多实际上是为了说明，就是历史学它本身有很多特点同时呢它也面临了困境事实上历史的困境，历史学的困境并不是我们今天才有实际上从20世纪初很多著名的历史学家他们之所以希望能够产生出一种新的历史思考的方式，实际上也是在危机中不断的产生，不断的出现，最有名的例子，比如说是法国年鉴学派的这个创始人 Marc Bloch，他的这本著名的在狱中完成，其实也没有完全完成的一本手稿，后来成为历史学研究的一本经典性的指导性的著作也就是。我们有不同的翻译方法，但是按照法文的原文，应该是为历史辩护，为历史一辩。实际上，他就感受到历史学的这个受到的压力当然，他面对的压力是当时法国西欧出现的这个人文学越来越科学化就是越来越科学化其中包括社会学就是社会学是研究往往是希望从这个纷乱的现象里边去归纳出某些规律来某些这个基本的类型那么历史学在他的这个时代，在 Bloch 的这个时代，还是集中在具体的历史的事件、历史的这个细节上，所以他感受到了因为西方的这个人文学有一个被科学的这个体系所威胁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历史学就面临着这样一个，他要为历史学辩护，就是历史学为什么是一个独特的学问它不能像比如说社会学，当然它可以借鉴社会学，可以借鉴人类学，可以借鉴其他的乃至于科学的方法，但是它本身并不能够成为，也不应该成为一个像类似于像科学体系这样的一个，为什么？就是因为历史的这个研究，它本身是具体的它是非常具体的。那么我接下来我想稍微讲一下，就是历史学在现代知识体系中它是怎么形成的就是它有哪些基本的规则。那么历史学的这个形成，当然我们今天讲的这个历史学主要是在西方的这个学术体系下产生出来的。今天我们的历史学家可以通过这套的方法，可以回过头去看，比如说我们中国古代的这个史家的这些特点。我刚才讲到这个莫姆利亚诺他举的这个希罗多德的例子就非常有意思。其实我们看这篇论文的时候，至少对我来讲，我的脑子里马上涌现出来的就是中国古代的这个著名的两个著名的这个历史学家的不同你就是司马迁跟班固的不同，是吧？这个一个是史记，一个是汉书。我们就可以看到为什么在中国古代，虽然《史记》本身也有很大的影响力但是从历史学的，就是从这个从历史撰写的这个角度来讲《汉书》却成为更受到尊崇的这么一个样板其实这个差别原因和这个莫姆利亚诺讨论的修昔底德和希罗多德非常类似这个司马迁他处理的这个，其中包括大量的这个口传的记录不是官方的记录大量口传的记录，然后在中国古代的这个史学脉络里边这种东西是并不是能够完全受到这个受到重视的所以这个当然是题外的话我提醒大家可以做一些比较这两者之间有非常类似的地方，但如果你不读这个莫姆利亚诺，你可能会想不到他们两者之间的差别会是在这个意义上也就是所以我们今天对司马迁的认识可能会超过古代对司马迁的认识，至少从史学的意义上来讲。那么西方史学其实它的第一个最大的特征就是或者讲现代历史学最大的特征，就是把它的研究对象客体化
这个是跟古代历史学历史转述最大的差别啊，就是古代历史转述它永远是把它无论是撰写哪一段的历史，它永远是把过去跟现在是联系在一起的。换句话说，它就是把过去出现的种种变化啊，无论是以道德的法则，还是以宗教的法则，还是以其他的原则啊，来产生的这种意义，都会影响到我们今天对历史，对我们今天社会的判断。也就是说，古代的历史是我们今天历史的一部分，而这个恰恰是我们现代史学家基本排斥掉的。这个并不是说，我们现在把古代的历史跟今天的发展是割断的，并不是这样，而是说现代史学的一个前提是要强调，我们必须在古代的或者以往的，或者在另外一个不同的时空下面去理解那段历史发展的意义。那么这个观点实际上在19世纪时候就已经慢慢的就出现了啊。那么这个其中最重要的代表人物就是兰克啊，我们大家都知道兰克是西方史学、近代史学的一个关键性的人物啊，他的一个奠基者。但是兰克他的史学往往被后来人有不少误解啊，就是大家会把他看作是一个，单纯把它看作是一个实证主义的史学家，也就是，去通过对史料的这个批判啊，通过对这个史料中间的这个所呈现出来的这种史实的争辩啊，来确定哪一个是真实发生过的，哪一个是不真实发生过的，然后没有发生的，然后把这个真实发生过的这些材料、这些信息，把它集中起来。然后建立起一个历史的这个分析的这个脉络啊，那么这个是我们一般常常会对兰克有这样的看法，但实际上这个看法啊，当然并不是完全不对啊，但是至少是片面的。其实兰克的一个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观点，就是把过去跟现代加以切断啊。当然兰克讲过，就是你研究过去的历史是为了指导我们今天的历史啊，我们今天的这个时代啊，然后对未来做出预测啊，这个当然他也讲过，但他最重要的一点，他怎么讲的呢？他就是说，我们把过去的，我们针对过去的研究，并不是把它作为我们现在的一部分，而是把过去当作过去来研究。那么这个话啊，其实后来有很多学者分析过，认为兰克这里边体现出两个非常关键性的思想。第一个，他是要把过去纯粹放在过去的背景下加以研究，并不是以今天的立场去判断啊。也就是说，你比如说我们今天我们讲到像司马光的《资治通鉴》是吧？他所有研究这个以前的中古时代的历史啊，特别是唐代的历史，他都有宋代的政治在他的这个脑海里。实际上，他做出的任何判定，他把很多这个唐代发生的这个，政治的变化的过程，其实都有他的判断，以至于他对什么样的史实做什么样的选择。当然，他有他很严谨的一面，在古代的史家里边，司马光是非常了不起的啊。他在，事件发生的时间前因后果上面啊，做了种种这个有很多这个很自我意识很强的这种这种啊。批判性的讨论，但是总体来讲，他仍然有宋代政治的这个或者宋代社会或者他的时代，他认为什么样的一套政治文化体系啊，才是我们需要有的。这套东西是影响了他对于整个以往历史的判定。那么这个恰恰是兰克所要否定的，就是兰克并不认为古代的历史的意义是体现在你今天的这个变化中间，而是要回到古代的一个特殊的境况里边。所以他特别强调对古代史料的判定啊，而不强调说我们可以用一种观点去笼罩所有的。
那么另外还有一个他隐藏的一个非常我觉得非常深刻的思想，就是每一个时代都有他自己的特点啊，都有他在历史上他都扮演他独特的角色。在这个意义上，兰克虽然他本人并没有很清晰的告诉我们他仍然是有一种这种所谓历史进化的这种观点，但是他这个看法本身也可以引申出一种我们对古代过去历史或者对他人的历史的一种尊重啊。当然在兰克的时代，这样的一种观点不会成为主流，但是我们今天如果回过头去看，我们会发现现代史学的体系里边是蕴含着这样的几种特点。还有一个特点经过这个20世纪的这个变化到今天21世纪，我觉得我们历史学的一个很突出的特点是它没有一套固定的方法这个当然并不是说历史学没有方法，而是说历史学的方法它解决问题的手段完全取决于它研究的对象它提出的历史的问题它关注的历史的现象不同的现象，不同的问题，甚至于不同的史学框架，也就是任何的历史事件或者历史现象，它体现出来的意义在不同的时间框架里边。因为历史学是一个研究时间纬度，在时间纬度下发生变化的人的这个行为发生变化的这么一套学问。我想这个基本定义应该还是成立的，就是它是一个由人的行为组成的。产生的变化，然后这个人的行为产生的变化是在一个时间的纬度下面体现出来的，所以不同的这个时间的纬度不同的时间的框架它可以使同样的一种行为产生完全不同的意义比如说我们今天可以看到古代的某一个人，他也许在古代社会里边他的思想完全不受重视，但我们今天可能会认为他的思想是富有前瞻性的。但是如果你没有我们今天所产生出来的这种新的思想的话，你可能不会去发现那个价值所以那个价值完全取决于你对时间框架的这个界定。所以凡此种种历史学在方法上它是多样性的，它是多元的而且跟其他的任何的这个学术领域相比当然人文学多多少少都有历史学的这个特点但是跟社会科学也好特别是跟科学相比也好，你会发现一个非常奇特的现象，就是历史学在我们今天同样的一个专业领域或者是在同样的一个学术的共同体里边，我们会有完全不一样的方法上的强调有的学者可能认为甚至在我们今天可能认为比如说钱家时代的这个考据学仍然有用仍然非常有用有的学者可能就认为这个我们对历史学的这个分析方法任何一种手段都有它很大的局限，都不可能帮助我们去达到这个所谓真相的彼岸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思想，当然我说的是比较极端的这些思想同时共存而且在我们的学科里边也是受到认可的，我们并不能说某一种的这个方法就完全不对某一种的方法就完全正确很难做出这样的判定来，关键取决于他所研究的问题他关心的议题是什么他需要解决的问题是什么这个和自然科学是完全不一样的自然科学可能你很难想象，我当然不了解这个现代自然科学的这个理论体系，但是至少从我们一般的了解的来看自然科学里可能一个学科的前沿可能很少会有这样大的分歧那么这是一点。第二点，历史学的特点呢这个也跟这个当然并不是每一个人可能每一位历史学家都这么认为，但至少在我看来是这样，就是说历史学它真正的魅力在于它对具体的历史现象的研究，也就是它的研究越具体越细致当然我们有的同行会认为我们现在的研究过于碎片化了这个是一个非常
啊，非常有争议性的话题啊，有可能有，我们会看到有不同的这个意见。有些认为我们今天的历史学越来越碎片化了，我们研究的题目啊越来越专门啊，虽然很深入啊，包括我们最近所经常听到的所谓内卷啊，话题常常出现在我们尤其是国内中国国内的这个历史学的。同行里边，尤其是年轻一代的这个学人，常常会用这个"内卷"来这个词汇来提醒我们大家，就是我们历史学进入了某一种一种也可以说是困境啊。但是我的理解就是"内卷"这个词，实际上它所表达的意思就是说，你在数量上，你在这个细节上不断的深入，但是你没有一个整个历史思考框架的一个突破啊，也就是你跟以前相比，你并没有在那个层次上超越啊，你只是在细节上不断的深入你的研究越来越细致越来越深入当然这个是内卷的一般的意义啊，我并不认为我们今天的这个历史学的危机纯粹是因为这样的一种现象。但是从反面来说，我也可以从比较积极的角度，实际上内卷从另外一个角度也预示着我们历史学的研究越来越深入了。就它对每一个部分，它的研究已经在某种意义上，它已经超过了以前的学者的这个研究那么这个本身也是历史学的特点，就是它的具体性它的一个具体性。那么这个就跟一般公众认识的这个历史学可能是有所差别的。我们一般的历史教育有的时候会强调说，你通过历史的研究学习，你会发现一些规律一些基本的规律。但实际上历史学真正的魅力，尤其现代历史学的魅力，它倒不是体现在这个上面，而是体现在怎么样通过非常具体的细腻的研究，去呈现出非常复杂的多样的历史面貌这个历史面貌它不是一个一个裁判性，就是说历史学家他不是对历史做裁判不是说这个历史发展它一定有什么意义，而是说要呈现出它的多样性，它的复杂性来，让人们看到就是了解我们人的复杂性所以历史学我等一下要可能再要强调的，就是历史学它的最大的意义是让我们认识到人的复杂性，而这个复杂性是在历史的纬度里边呈现出来我们不是从一个简单的哲学的命题出发去讨论人的复杂性在什么地方，我们也不是从一个心理学的角度去对人的这个复杂性做一个判定，而是从历史的纬度，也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实际上我们对世界的认识，我们对他人的认识我们对我们生活中接触到的任何现象的理解，然后我们在这个理解的基础上做出我们的反应我们去支持什么东西，我们去反对什么东西，它都是有一个历史的纬度，然后这个历史的纬度本身是非常的复杂非常的多样性这个表述我觉得我这里要引用一个非常好的表述，就是法国一个著名的历史学家Paul Vigne这个 Paul Vigne 他非常有意思，我觉得法国的一些这个历史学的著名的历史学家他们有两个特点，第一个是他们在专业领域里边非常的他们的研究训练是非常的扎实，对史料的掌握非常的全面，但同时他们也很重视历史的思考，就是他们不断在反省我做这个工作究竟有什么意义他们不断做这个反省，这样的学者是非常多的那么 Paul Vigne 就是其中的一位，他写过好几种关于历史学的意义的，就有点像 Lynn Hunt， 只是说他比 Lynn Hunt 的这个著作要文字上要更难，比较不像这个书一般的读者都可以读都可以学习，很容易就能够领会到他要阐述的这个思想Paul Vigne 的这个书呢他可能跟法国学者的这个书写习惯有关比较不容易体会，但他有些很重要的论断我值得在这里稍微提一下，他就认为历史学中间没有一个
他首先他强调历史学史无定法啊，就是我刚才讲的这个所谓史无定法啊，并不是我们传统意义上的史无定法，而是现代史学意义上的史无定法，也就是我们认识到在人文科学、自然科学里边有各种方法的存在，就是我们并不是认为这些方法本身没有价值，而是这些方法具体落实到历史的研究中间，它必须尊重历史资料我们研究对象的问题本身的它的特点而不能够这个把一种知识体系或者一种方法用到所有的这个研究课题上，那是肯定是不行的然后他的这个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提法，他就是认为历史学的真正的重要性在于它的参照体，就是你对于任何历史课题你是怎么去研究的，其实取决于你采用的一个参照体是什么那么这个也涉及到这本Lindhunt 里边提到的第二个非常重要的议题，就是我们在全球化时代怎么去看历史，也就是说全球化带来的一个直接对历史学的冲击，就是你原来的参照体已经不再能够有用了当然你还是可以用，但是已经不够了，就是你在考虑任何历史上的重要的问题的时候，你的视野必须拓展，你的视野也就是说一个研究法国历史的学者可能他必须要考虑到在中国古代发生了什么或者是在阿拉伯世界古代发生了什么，或者在其他的这个区域或者人群族群他们的这个历史呈现出什么样的一个特点，这个都要考虑进来。那么你用了这个参照体以后，你会对原来的这个历史的判定会有很大的改变所以他这里边就讲到一个参照体的问题，他觉得你用什么样的参照体决定了你最后对历史的解释是什么样的这个我觉得是非常那么这个参照体实际上也告诉我们历史学为什么它非常重要，就是历史学实际上是一个拓展我们对人的世界的一个理解就是你不是光仅仅是理解你自己熟悉的世界，而是要理解你所原本不熟悉的世界然后通过你对那个不熟悉的世界的理解，你才能够发掘出更多的意义来其实这个工作本身也是历史学家要做的工作。那么我等一下如果有时间我再讲一下，就是历史学者他怎么跟现实之间保持一个距离这个非常重要。其实跟这我现在讲的这一点也有关联。还有一点非常有意思的就是他认为历史不能化约就是虽然我们在历史讨论分析的时候会用种种的这种名词术语你比如说他举了一个例子就比如说法国的开明君主开明君主制，因为我们对熟悉法国历史熟悉的话都会知道法国大革命是对所谓的法国专制的这个君主制政体的一个反动是吧所以对于法国的这个君主政体有不同的描述有不同的阶段有不同的描述，其中有一个词汇经常被法国史学家用到，就是开明君主政体就是什么样的一种政体是一种开明君主政体。那么 Paul Vinn 就认为像这样的一个词汇虽然我们平常经常会用比如说我们中国史学界也会讨论到比如说封建制等等，但是这些词汇其实本身是有很大的局限因为没有一个客观抽象的所谓开明君主制它有的只是比如说中国古代的开明君主，或者法国的开明君主，或者英国的开明君主，它一定是在一个很具体的框架里边你才能够描述出它这个所谓开明君主它是具有什么样的特点，然后它包含的这个特性能够引申出来的历史意义是什么，是肯定是不一样的。你不能用一个简单的所谓这么一个术语来涵盖所有的这些。而且他认为历史上的所谓典型，因为我们历史学家常常会说这个是历史的典型，那个不是。其实这个里边就很大程度上是我们自己的判定完全是根据我们自己的历史学的训练对历史的意识的认知做出的一个判定。不同的历史学家会做出迥然不一样的判断，所以这个所谓的典型也是一个选择
啊，它是为了我们叙述历史的方便而做出的一个啊一个呃一个一种努力。但实际上，我们必须认识到啊，这样的一种典型也好，啊，这样的一种这个类型也好，实际上都是人为的选择啊，它并不是啊，也换句话说，他认为史学的特点在于它的这个既要能够具体化，同时又能够让这个你历史书写的读者能够认识到你是怎么去看待这个变化过程的一些基本的脉络的。所以这两点是不断的需要得到平衡啊。那么在这点上，他就认为是历史学是跟我们一般的这个人文社会科学是非常不一样的，跟科学就更不一样了啊。还有第三点我想这一点也很重要，就是历史学的研究在不少的这个对这个问题进行深入思考的学者看来，历史学的研究始终没有脱离我们日常的生活。这个跟科学的研究是不一样的。我们知道科学的研究已经越来越抽象了，跟你科学研究得出的这个很多的理论跟你日常所经验到的中间有可以说是完全不一样的。但是在人文学在历史学的领域里边，你个人的经验实际上仍然占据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地位啊，也就是说你的历史学的研究你的分析仍然不能脱离你日常的生活的经验啊。那么但是重要的一点是你的生活的经验只有不断的扩展你才能够了解跟你完全不一样的这个境况里边所产生出来的这些变化。那么我刚才讲到就是史学家怎么样跟现实保持联系，这个跟我们今天历史学面临的一个困境也非常有关系因为历史学从古代开始它就扮演了一个公众教育的角色。这一点林汉特在他的书里边也特别提到他在另外一本讲到就是全球化时代的这个历史书写里边也特别提到这一点，就是这个当然是我们大家应该都很容易就理解的，就是从古代开始历史学始终扮演了一个公众教育的角色它就是通过教育你，当然是提供某一个版本的古代的历史或者以前发生的这个历史通过这种手段来让公众产生一种它的一种群体的凝聚力或者是另外一种，就是通过历史上发生的这些事件给予现代的他所这个教育的这个时代的公众的一种道德感就是历史上发生的像古代中国的这个历史教育很大程度上受到这个道德法则的制约是吧，他最后的解释的历史的时候他会通过这个手段，所以他扮演了一个公众的角色也就是因为什么呢，因为历史上发生的事件它的具体性可以让公众能够联系，就是把他自己的生活把他自己的这个经验跟历史上的人物的经验联系，因为那个是非常具体的东西你要是纯粹讲抽象的哲学的或者其他的可能还没有那么有效历史学往往是在这点上最有效的，但恰恰是这一点这种公众教育的角色在现代历史学发展以来越来越受到削弱，因为现代历史学强调的不是一个简单的对某一个历史版本或者历史行为的判定，它往往是要呈现出现代历史学更强调的是历史变化它中间所牵涉到的各种因素的这种因果关系的复杂性，这是历史学关心的，也就是说历史学关心的是我们今天的这个现象它是怎么样通过各种渠道，当然没有一个人是上帝，所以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可以把这个中间如果有一个化学反应的话把它的这个化学反应的最准确的一个模式呈现出来，所以要通过不同的历史学的研究从不同的方面去呈现，而且这种不同的呈现之间也未必是能够简单的能够融合在一起以前十九世纪有一种包括兰克就有一种非常简单的看法，就是认为我们只要把准确的历史知识把它信息把它抽取出来，然后你做这一点我做那一点然后最后拼接在一起
我们就是一个最准确的历史画面。事实上，我们今天看，完全可以否定这个看法。为什么？因为不同的不同的这个方法啊，从不同的角度，他看到的因果关系是不一样的啊。这个互相之间未必能够兼容啊。这也就提醒我们，历史学实际上是有局限的。也就是说，我们必须在最大程度上去尊重啊不同的通过不同的角度啊不同的资料。啊，不同的这个乃至于不同的方法，啊，所获取的历史变化的信息，也就是说，我们必须对这些不同的变化啊加以尊重，这是现代历史学的态度。但这个态度，啊，恰恰并不适合用来作为公众教育啊，作为这个啊，那么这个里边还涉及到另外一点，就是历史学家跟现实之间的关系啊。我们知道说中国也好，中国以外的这个历史。史学传统也好，史家他往往有一个现实的关怀啊，他往往有一个现实的关怀啊。历史学在这个中间往往扮演的一个角色，就是通过历史学的叙述分析，它实际上是要讲述一个现代的故事啊，它是要讲述一个他历史学家所处的这个时代，他的一种焦虑啊，他的一种关怀。啊，这个焦虑也好，关怀也好，看你从哪个角度去评判，当然这个是很难避免的。我觉得没有一个历史学家，他对历史问题的关注会不受到现实的刺激，因为现象太多了，可以值得关注的现象实在太多了，也许在古代，很古代的时候，我们因为受到这个历史资料的限制，很多问题我们没法谈。那并不是说它不存在，只是说我们没法谈，因为我们没有这个资料。但是越往我们现代靠近的话，我们会发现历史的现象问题实在太丰富太多。那么什么样的问题成为我们特别关注的话题，实际上是很大程度上是受到我们现在所处的时代的这个刺激那么这个当然是很难避免，但这个也造成一个问题就是我个人一向。主张就是历史学者应该跟现实保持相当的距离。这个距离并不是你不关怀我们现实存在的这个问题，或者是时代的这个境况。恰恰相反，是因为只有这种距离，才可以使历史学者避免他被自己的偏见或者被自己的这种狭隘的这种观点所笼罩。因为你很容易被自己的情绪、被自己的这个经验、个人的经验，而历史学中间其实很大程度上是要你摆脱个人的这个狭隘的经验，去体会不同的时代不同的境况下，另外一群人另外一个个体，他的经验，他的，当然我们不可能进入他的身体完全进入他的思维，这是不可能的，我们也不可能复制历史上的现象。但是至少历史学者可以通过某种手段，其中的一点就是要跟自己的这个所处的这个现实要保持相当的距离，要跟他研究的对象要保持一个距离，这样才可以尽可能的能够比较客观。当然，客观这个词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理解，但是从我的角度我觉得这种有的时候甚至你逃避。历史学成为一种逃避。我这里举一个大家可能最近比较容易了解到的例子就是我看到最近有一部传记出版了我也看到不少的这个同行也有推荐就是讲德国的一个20世纪的一个著名史学家Kantorowicz。其实 Kantorowicz 的著作是非常非常难读的我至少从我个人的角度，我虽然也花过很多的时间去学习他的历史的著作但是我不得不承认到今天为止他的著作中间的某些部分还是对我来讲还是非常难理解的就是说他是一个是一个专业史家里边都公认的一个非常难懂的。但最近出版的一本传记是关于他的中文翻译成这个天使时间，我忘了这个英文的原文跟这个完全不一样，跟中文的这个标题是完全不同的。
这个 Kantorowicz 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啊，就是他，主要的研究完全是集中在中古时代啊，他研究完全是集中在中古时代。然后我看到这个中译本的这个导读啊，是一位应该是非常知名的学者写的，这个导读其中存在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他试图要把这个 Kantorowicz 的这个研究跟 Kantorowicz 这个时代的这个德国出现的，比如说包括像纳粹啊这些，这种历史的现象能够挂起钩来啊，实际上这本《天使时间》里边就反复强调啊，如果我指的不是《天使时间》的导读，说错了，是这个 Kantorowicz 最重要的一本著作，叫《国王的两个身体》啊，《The King's Two Bodies》，国王的两个身体，它是讲中古时代，就是从中古的政治神学里边产生出来的一个思想模式，就是认为统治者就是以国王，他是由两个部分组成，他是有一个精神的神圣的部分啊，跟他的具体的作为个体的存在的这么国王的存在的这么一个部分，这两个部分在中古的政治神学里边发挥了巨大的作用啊，他给这个中古的这个君主。当然是指欧洲的这个君主，基督教，框架下的这个君主，提供了一个他的政治上的合法性，然后这个政治的合法性在后来当然慢慢的演变，逐渐被打破，这么一个过程非常复杂，他讲的非常复杂，包括连西方的这个学者都认为他这个书非常难读，写得很，有的部分非常晦涩，我指的是那个书的导读。那么，我写导读写的学者呢，我这里当然不提名字了，就是特别强调他这种观点跟当时德国的现实是有一种挂钩，就是认为 Kantorowicz 写这本书实际上是要回答德国出现的宪政的危机等等但是如果你看《天使时间》《天使时间》的这个作者做了大量的研究，这是一位非常扎实的这个学者学人已经岁数很大了我听过他的一个讲座，他再三强调，就是在 Kantorowicz 所有的资料里边，你都看不到任何的这个所谓 hint，就是哪怕是暗示，认为他的这个著作，他关心的是一个当时在德国出现的德国当时在希特勒上台前后出现的那么一个宪政的危机。就是说，他的写作完全是针对历史上出现过的这个政治神学来进行论述的他并不，他当然他不是不关心现实他当然关心现实，但他的这个研究跟他的现实之间不能简单的画上等号我觉得这个就是给我们一个教训，就是我们很容易从这个历史学的著作里边引申出历史学者或者要为现代的政治寻找答案，但是真正优秀的历史学家。他对现实是保持关怀，但同时，他在具体的研究中间，恰恰是非常严谨的他关心的问题是完全是要放在一个特定的历史学的这个背景下做分析的，那么我想这个当然是我要提的一点题外话，还有一个就是现代历史越来越强调历史的书写我们都知道。历史学实际上从古代开始一部好的历史著作，它之所以流传会很广往往跟它的书写有关它的写作越是生动它的这个叙述的过程越是这个它细节越是丰富它往往会受到欢迎。那么这个当然跟我们现代历史学意义上的这个书写有很大的差别。我们现在历史学的这个书写强调的是它书写的严谨性同时我们也越来越意识到任何的历史资料包括书写的包括这个物质的，其实它背后它都有一个特定的一个形成的过程，它形成的脉络。所以现代的历史学的一个重要的工作是对史料或者对史学资料的这个它的这个价值的争辩变得越来越复杂它并不仅仅是一个判定说这个是真还是伪实际上很多的学者
甚至在19世纪就已经认识到啊，就是真伪之间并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两分法啊，它任何的史学资料里边啊，它都有很复杂的层面啊。那么到了现代史学里边，这一点就变成了一个啊普遍接受的一个前提，就是我们越来越认识到史学的资料本身它的复杂性啊。为什么这一点很重要啊？就是因为这一点其实是帮助我们今天的人啊。如果你对任何对历史学感兴趣的话，你都可以从中获得啊很好的这个教益，也就是你会对你所接触到的这些书写的东西，包括报纸上的媒体的新闻啊，包括一个个人的叙述啊，或者是一个甚至是一个法庭的文件啊，你都会对它的这个形成的脉络有更深入的了解。你只有在这个前提下，你才能够去进一步判定它的具体的史学价值是什么。那么这个工作当然是现代史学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正因为如此，所以现代历史学在这个分析历史的时候，往往花了很多的精力去对史料本身的特点啊，比如说它是属于哪一类的史料啊，它是在什么背景下写成的，那么它可能针对的读者是什么啊，任何一个历史的书写它都有一个潜在的读者群体啊，这个读者群体我们有的可能是有所了解，有的可能完全不知道，所以我们就要通过某种方式去把它把它等于是用某种方式去把它呈现出来，或者提供某一种假设啊，让我们知道说这个书写本身可能是为了什么目的而做的。凡此种种啊，其实都是现代历史学的很重要的特色，但是这个特色本身呢却很难通过一般的这个历史的公众史学的这种手段来加以这个呈现，因为你这样的话可能没有人有这个耐心去解读啊，所以现代历史学跟这个历史成为公众知识之间有种种的这个问题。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历史学的一个特点，就是可以帮助我们认识的，就是我们可以认识到不同的时空下面人的经验可能完全不一样的。甚至于我们今天的人可能很难理解古代世界某一个时刻人的体验然后不同的体验情况下可能你会看到的这个你会感受到的这个感觉反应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举一个视觉上的例子，我经常想到就是我们今天在拍电影的时候拍这个所谓故事片就是我们一般的这个虚构的影片的时候，我们如果比如说我们看到古代的这个场景我举一个比较具体的例子我们大家可能看过这个 Gladiator 这个斗兽我们不知道中文的这个影片是怎么翻译的，这个斗兽士还是什么。我们知道这个斗兽士里边有一个场景，它是反映这个斗兽场，就是罗马那个斗兽场那么这个电影当然是通过这个电脑合成，把这个我们现在在罗马能够看到的这个斗兽场这个 Colosseum 把它恢复起来就是然后当时这个男主角是吧，就是他被卖为奴隶，然后后来成为斗兽士，又回到罗马那一刻他呈现出来的那个斗兽场的宏伟。我相信很多今天的这个朋友可能都去过罗马的斗兽场。如果你从今天的建筑的这个角度来看，斗兽场当然还是很宏伟但是可能我相信你对它的感受不会是一个罗马人或者是罗马以外的人，但罗马人可能每天都见到，而是罗马帝国其他的地方或者从叙利亚或者从埃及你从来没有到过罗马，你如果突然到了罗马这个城市，你看到这个斗兽场的时候，我相信这种震惊的程度可能是我们很难想象的，因为他从来在他一生中间没有见到过一个建筑是这么宏伟的，这么不可思议的。所以这种感受你当然会引发出他对罗马帝国的一个某种感觉或者是这个
崇拜也好，羡慕也好，或者乃至于这个暗自怀有某种这个嫉妒或者仇恨，总之各种各样的情绪，它会因为这个实体呈现在他面前而出现。但这种体会我们今天很难感受到。当然我们可以做一个比较，可能我们看到某一个我们今天的这个建筑在我们看来是非常不可思议的，也许有这样的可资比较的。但是我所想强调的就是这种古代世界的体验是我们今天所不能够理解到的。这一点呢，在林汉特的著作里这本书里边他也提到了他就说我们今天越来越我们生活在一个完全不同的时代所以我们可能很多我们今天的这个认知在将来可能人越来越不能体会了。我这里再举一个类似的例子，就是著名的这个荷兰学者这个惠斯桑格他这个他写过一本所谓中世纪的秋天他这本书是非常著名的就是用很生动的比较描述了这个欧洲中世纪即将到达它的最可以说接近它的尾声，但是又到它的一个发展的非常成熟的这么一个时代，种种生活的面向。他的这个书他的第一段就是开头的第一段非常非常有意思他就说我可以念一下给大家听一下，就是他也反映同样的一种历史学的这种敏感他就说对500年前的古人而言，因为这个书是写的这个20世纪写的而他反映的是15世纪的社会，他说历史事件的轮廓比现在看起来要清晰很多对当时的人来说，这个痛苦与悲痛，欢乐与悲痛，这个好运跟厄运似乎比今天的人感觉到的更加分明每一种经历都更加直接或者绝对。所以他说人们对悲欢的感觉很像是儿童的感觉，每一个事件每一次行为举止都有一个特定的界限所以生活它有它特定的一个模式我当然不是中世纪的研究者，我不能判定说惠斯桑格讲的这个这种对中世纪的这种情感的当事人的这种情绪的这种描述是不是一定是今天我们还都可以接受，但至少我觉得他的敏感是很有价值的，就是他认识到在一个不同的时代里，人们哪怕对我们今天习以为常的所接触到的这些事件，他的情绪的反应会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对时间的反应是很不一样的，这一点我相信大家应该会很容易就了解，我们今天对时间的观念跟古代人对时间的观念是非常不一样的，而古代希腊人对时间的观念跟中世纪的基督教徒对时间的观念又是不一样的，是吧？古代希腊人可能他把历史看作是有循环的就是历史上某些比如说希罗多德他就认为很多历史上的这个事件的意义要很长时间以后才体会出来，为什么？因为神在干预你的社会生活，这个不是马上就体现出来的，要过一段才体现出来，那跟中世纪又很不一样。中世纪认为任何东西都是循环的，上帝的时间最终他当然引导到这个上帝这一边，但是对一般人来说这是一个循环的。那对古代中国又不一样古代中国虽然有很强的这个循环论的特点，但是总体来讲它也有朝代的观念，是吧？而且这些观念制约着你对任何的发生的事件的判定，它的意义的判定无论是政治危机还是饥荒还是天灾，古代的人对这些问题他的反应可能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么这个就决定了他下一步要采取的行动他究竟是忍耐还是要对抗还是要怎么样，其实跟我们今天的意识中间是完全不一样的而且有在宗教的时代跟宗教信仰逐渐衰落的时代，他的反应也是非常不一样所以我想讲的就是这个经验的重要性本身是非常值得重视的那么最后呢，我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想我最后还想讲一点，就是我们在今天的这个社会就是我们今天的这种越来越全世界各个区域互相之间的沟通，因为网络
因为其他的这种通讯的手段越来越强化以后，我们怎么样去认识我们个体的作用啊？就是我们个体在这中间究竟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啊？什么样的作用？我这里常常希望提到一个，就是因为我们现代的这个史学包括一些人文学，越来越强调就是事实上我们现代的社会因为它的各种机器国家机器也好，商业机器也好，实际上它越来越在很大程度上制约着我们生活的模式我们虽然个体看起来很自由但实际上你在无形之中受到制约这个从福柯开始到波谲都有这样的讲法但是我这里可能要提一个比较不一样的看法，就是我们个体依然在现代社会中间应该能够发生它的作用这点也可以从历史学的研究获得启发。其实现代历史学一个很重要的工作，就是要呈现出过去被淹没的人群或者是个体或者是一个时代的声音让我们能够，因为这个当然我是指20世纪中后期以来发展出来的这个历史学越来越强调这一点这跟过去的历史学有很大的差别，因为过去的历史学强调一个进步的历史就是从一点发展到另外一点，越来越人类社会变得越来越进步越来越向前。这当然里边包含着很强的西方的这个观念，也就是因为你怎么去衡量社会进步，当然是以西方的很多观念作为它的依据来强调我们姑且不谈这些观念本身是不是存在问题，当然是会存在问题，但是我们先不讨论这个问题，就是这个模式，这个思想模式本身，它造成的一个结果就是我们会忽略掉历史上在我们看来不重要的时代，不重要的人物，或者不重要的群体，因为他们不重要，因为他们在历史上并不扮演关键性的角色，在我们看来。但实际上，现代历史学在很大程度上，当代历史学在很大程度上，是要颠覆这样的一种观念，是要让我们看到历史上各种各样的族群、各种各样的人群，他们有血有肉的这个经验，以及这种经验他们对历史造成的这个影响，那么这种个体的经验怎么通过历史的这个资料来体现往往是比较困难的这个也是历史学在现代发展中间获得的一个很重要的成果就是我们如果对现代的历史学的这个有一定的了解的话，我们会找到一些非常好的方法，能够帮助我们去看到历史上也好或者是我们现代社会也好，那些不能发出声音的人他们内心世界是怎么样子，或者他们在必须被迫在某一种情况下发出声音，那么但实际上我们应该通过某种手段去了解他们更真实的这个思想究竟在哪里这个我想并不只是某一个单个国家或者是一个区域的问题，这是一个全球性的问题就看最近我们这个美国发生的这个政治的变化，我们就可以看到在过去4年我们美国的这个政治的这个变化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突然我们发现很多原来被这个全球化抛弃的人群，或者因为美国社会本身的这个变化，这种比如说贫富之间的差异等等居于下风的这些人群，他们突然一下用某种方式来表达出他们的这个愤怒或者表达出，然后马上变成具有政治这个效应的这么一种后果，像这样的一种情况就可以告诉我们，实际上历史学在这点上是有用的就是它可以通过某种手段去找到那些沉默的大众，他们究竟是通过什么方式来表达他们的声音。我这里最后呢，因为时间关系，我举一个比较有趣的历史上的这个例子，就是也是现代史家的研究。法国学术界有一个很重要的思想家叫做 Desadu 德塞图。
德赛图它跟福柯、跟这个波德月这些都是同一个时代，然后他们有很多的对话啊，有很多，而且他们互相之间也受到对方的影响啊。那么我想大家都熟悉福柯讲过的这个权力的问题，就福柯认为在现代社会有各种各样的权力这个宰制着人们的行动、人们的思维模式。所以，个体在这个中间往往很难摆脱这种权力的束缚，就是这种更大的框架对你的束缚。有的时候，这种束缚是无形的啊，你可能看不到，但是你的行为规则啊，你的这个对事物的态度就已经按照他的这套模式去运作、去进行啊。那么，Desaru 就不一样，Desaru 他认为，其实在这个中间，个体仍然是有作用的啊。那么，他提出的一个很有意思的观点就是，个体是可以反抗的。啊，个体它反抗的方式是多样化的，而且这种反抗的结果啊，实际上它是会呈现出变化的。也就是说，你不要认为啊，你自己个人是没有作用的，你个人同样是有作用的。他一生中间写过很多理论性的著作啊，德塞杜的这个著作也有很多不好懂，但是他写过一本非常精彩的历史学的著作。啊，历史著作，他研究的是一个法国历史上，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宗教裁判的一个事件也就是发生在一个修道院里，这个修道院里全是修女，在劳顿这个地方这一个法国的一个小地方有这么一个修道院，然后这个修道院呢，因为我们知道在法国在这个欧洲15、16世纪以后。14、15、16世纪出现过一个非常时间非常长的一个宗教的这所谓裁判这个运动，也就是天主教的教会对这个教会内部的异端加以清除要等于是要做一个思想上的这个整顿那么这个过程中间呢，就是因为他们派出很多从教廷派出很多这个他的神父到各个教区里边进行调查进行审问，然后要把这些有异端思想的人找出来通过各种方式，当然最激烈的方式是把他这个送上这个焚火台把他从肉体上消灭。但是一般来说，他更多的是要通过说服，通过这种方式，希望把这些人从异端的这种危险的边缘能够拯救回来。那么这个就涉及到。当时留下很多这样的资料，法国的这个历史学家一个非常有创造性的工作这个当然是在20世纪中期就开始了，就是把这些审判宗教裁判所的资料当做是类似于田野调查，因为他们面对的这些人包括像修道院里的修女或者是。村落里边的这些农夫农妇，这些人完全没有他们的声音他们没有他们自己的想法，内心世界没有别的方式可以表达出来。一个唯一的渠道就是通过这种宗教裁判留下的这些审讯的记录他们用某种方式把他的内心的一些想法能够流露出来，当然是可能是用忏悔的方式或者其他的方式。那么修道院里的修女也是同样的就是这些修女，她们在历史上没有别人给她说话，她们自己也没有能够发出声音的，唯一能够知道她们在想什么的，就是通过这些宗教裁判的记录。那么以往当然一些法国的学者研究这个事件的时候，会把这些记录看作是他们日常生活里边的一个自然的一些反应就是他做了什么，他的欲望是什么尤其是他个人的情欲等等那么但是 Desaru 的看法非常特别当然我不是说他的这个这种解释一定是确定无疑的，当然这是一种历史的解释，但他是非常与众不同的，就是他认为所有的这些他当然他有很多的这个资料的分析材料的分析，也有很多理论性的说明，但他最重要的一个发现是，他认为这些修女他的这个审讯的记录里边表达的这些观点未必是他日常生活里边
它实际发生的，而是它想要发生的，因为它没有其他的渠道可以表述它的内心，它就而利用了这个宗教，因为正好这个过程是一个忏悔的过程，他说什么都可以，不会有人因为他说了这些话而惩罚他，所以他就把他内心要表达出来的观点，要表达出来的这种想法，包括情绪上的、感情上的这种追求，一股脑儿就说出来，这个是德萨对于一个非常惊人的发现。但是，这个发现如果没有现代对女性的研究啊，对这个感情历史的这个研究，这些手段，可能很难想到这一点。如果你放在19世纪同样的材料，不会有学者会想到这一点。但德萨就通过这个来表示说，其实任何一个个体，哪怕是在中世纪这种环境里边，那么压抑的这种宗教环境里边，他都可以找到一个渠道来发泄啊，来表露，然后造成变化。因为你要解释历史为什么会产生变化，这个变化并不是一两个人造成的，而是很多人造成的。很多人造成的话，它一定是无数的个体啊，他在他自己的努力中间慢慢形成一种对抗的力量，然后这种对抗力量通过各种方式组织起来，然后在某一个特定的时间遇到特定的条件突然爆发出来，那历史的变化就产生了。所以他的这个研究本身有多重的意义啊，我不是说这个研究它本身的这个结论就一定我们需要都要接受啊，从具体的研究我们可以否定啊，或者认为它的某些，我不是法国史的研究专家，所以我没有资格做这样的判定，但是从这个里边我们至少可以看到一点，就是它强调的任何在历史上任何环境下个体的作用仍然是重要的，而这种个体的作用如果没有历史学家给他加以挖掘的话，因为其他的这个社会科学它不可能这么具体到落实到这么个人的这个故事，只有历史学家才可以把他的研究可以集中到聚光灯一样把它聚集到某一个个人或者一个群体上而只有通过这样的工作才能够凸显一个个人的力量或者一个少数群体的力量才能够让我们知道说我们的这个世界实际上远比我们想象的丰富。我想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今天大概就先讲到这里，其实是一个非常不成熟的漫谈，我只是讲一些我个人对现代史学它的一些意义特点，当然也包括局限性的分析其中有一些我本来希望能够有机会讲的，但是时间关系我没有办法深入包括我们历史学其实很难解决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历史学其实现在主要的方法还都是针对一个群体的那么针对个体的个人的作用怎么在这个中间能够凸显出来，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历史学的现代历史学的手段里边比较少能够用到这个上面，所以有很多历史学家我们同行现在在呼吁我们应该要回归到人其实这个回归到人并不是回归到一个群体的人一个集体的人，而是要回归到一个有个体的一个有血有肉的有他自己思想的这么一个人那么这个工作本身可能是非常富有挑战性的而我相信对一般的这个对历史关心历史的这个读者来说这种对个体的关心可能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想我今天的介绍就先到这里。